Alice 跟 Betty 两个人的对话。Alice 她说 How often do you wash your hair? 你多长洗你的头发？就是你大概多久洗一次？一天洗一次？两天洗一次？洗一次还是三天洗一次？ How often 是问这样子的。所以 Betty 的回答 One day 不对，一天。你要说一天的话，你要说 once a day 或者是 every day。选项 B 正确答案 twice a week， 一个礼拜洗两次。不过这个同学我们会觉得怪怪的，因为大家的习惯会是每天是不是都要洗头发，但是这个很难讲，因为国情不同，不是每个地方的人都是每天洗头发，也不是每个地方的人都每天洗澡。选项 C since yesterday 自从昨天。选项 D three days ago 三天前。他问你是你有多长洗你的头发，那只有一个礼拜两次是正确的答案。